鉴定网络热门营销。你干嘛？哎呦！这个音效来源于蔡徐坤在2018年参加选秀节目《偶像练习生》，导演跟蔡徐坤说，提到跟 PD 合作的时候要表现得兴奋一点。这个 PD 的全称是 Program Director 或者 Producer Director，在这里呢是指张艺兴张 PD。你干嘛？哎呦！谁能回答我为什么哥哥突然要你干嘛？你奶那个三角篓子的！伊朗这个导弹扑腾一下子直接精准定位。这个音效来源于抖音博主小月说天下，这个三角篓子指的就是三角内裤，而三角篓子只是东北地区的俚语，是用来埋汰人的。你奶那个三角篓子的！伊朗这个导弹扑腾一下子直接精准定位，把以色列401装甲旅旅长裤衩子都给崩飞了。感觉不太对。伊朗这个导弹扑腾一下子直接精准定位，那舒服了。而这个音效的用法，那就很多了。你奶那个三角篓子的！伊朗这个导弹扑腾一下子直接精准定位。这个音效来源于一个小学生玩王者荣耀的凯的时候发出的声音，一个人气非常高，是很多人的本命的英雄。现在流传较广的视频是这个：我单独开龙王，你也别过来，我单独开龙王。你不对了吧？你开挂呀！我。但是原视频应该是来源于3v3地图，因为只有当时的3v3的暴君的增伤 buff 才能打出这么高的暴击。哦，对了，凯的出装和铭文我放在这里了，需要的请自取。我叫雷锋。这个音乐很熟悉吧？它来源于韩国女歌手崔佑丽的《Wish》，一首非常好听的歌曲。现在经常会跟 Ocean Meme 放在一起，也就是海边的这个楼梯。如果说你问这个楼梯在哪里的话，这是楼梯的坐标，它位于美国路易斯安那的 Mandeville 的海边。如果说你刚好在美国的话，你可以去看一看。这个音效来源于索尼动画电影《蜘蛛侠：纵横宇宙》，作为蜘蛛侠2099米格尔的主题音乐，很多人把这个声音称之为大上校，压迫力十足啊。